我们来看选项卡的一个实现，就是我们中间的这部分。这是一个选项卡，选项卡呢，如果内容过多的话，如果它的宽度超过我们屏幕的话，会发生一个滚动啊，我们可以自由的去滚动它，然后我们去点击每一项的话，点击的那一项就会被选中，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选项卡。来看一下我们选项卡怎么去实现呢？首先啊，跟我们的 Nail Bar 是一样的，我们先去给它定义一个组件。组件呢啊，在这里我们要去 Components 下面去声明一下。我们右键啊，我们新建一个组件，组件呢我们就叫 Tab， 然后创建一个同名目录啊，千万要记住勾选这个对勾，然后我们创建。创建成功之后呢啊，我们在这里啊写一个内容，就叫一个 Tab， 保存一下。下面的内容我们就先给它去掉。这样我们的一个内容呢就正常显示出来了，然后我们快速的去给它的布局实现一下。首先我们最外层给它一个 class 啊，我们就叫 tab， 然后呢同样的我们使用 sas， 我们声明一个 sas， 既然是滚动的话，肯定我们下面会有一个 scroll wheel， 然后我是让它横向滚动，所以我们 scroll s 我们去给它打开，然后呢我们给它一个类名叫什么呢我们叫 tab 杠 scro scroll 加个 box 吧，然后它里面是我们具体要滚动的一个内容，那么内容呢我们去给它写几个元素，叫 tab scroll item 我们把它这个类名我们给它放到下面来，放到这里，然后呢我们这里就叫 table school 就可以，然后我们这里去给它加一个循环，去循环一点数据出来比如说我们是有十个元素，那么我们的内容呢就是 item， 然后我们保存一下，然后回到我们的页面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内容就正常渲染出来了。然后呢我们去把我们的样式去给它实现一下，首先我们的 tab 里面最外层去给它一个样式，给它一个背景背景我们给它一个白色，然后呢我们看一下效果，下边是有一个灰色的一条线一个分割线分割线我们需要在这里也去给它实现一下， border 杠 bottom， 我们 epx 给它一个仅 ff 的颜色值，然后给它一个实心的线条，同时呢我们宽度给它一个100%，然后我们希望它是一个盒内元素，保存一下。然后我们的外层呢我们就给它实现了一下，但是我们需要我们的内容让它水平排列嘛，所以我们需要去给它加一个 flex 布局，在什么地方呢在这个地方，我们 display flex来看一下我们的内容它就已经横过来了，横过来但是内容被挤压了，所以它还是不对的，那么我们继续来实现我们的一个内容。那么首先我们需要它呢有一个高度高度我们给它一个 45px， 那么我需要它的一个内容呢我们让它垂直居中我们给它一个 center， 而且我还不希望它可以换行，那么 flex swap no up， 这样的话我们的元素呢就不会去换行了。然后同时把我们的 box sizing 我们给它复制下来，我们保存一下，再来看一下我们的效果，这样还是没有什么变化，还是有挤压的。挤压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在这里去给子元素，就是我们的一个 tab item 的这个类，去给它加一些样式，我们让它 flex stroke， 然后给它是个零，不让我们的元素进行一个挤压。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内容呢其实有些偏上的，来看一下，可以看到我们的内容其实是在这个位置，你会发现我们是多出来了一个什么呢多出来了一个状态栏的一个高度，是因为什么？是因为当时我们在去写 Navbar 的时候，我们这里给了一个45的高度，但是其实在小程序里面这个高度是不正确的，所以我们需要在这里呢给我们的站位呢也有一个正确的高度，它的高度是什么呢？
它的高度是不是就是我们的一个状态栏的高度啊？我们的状态栏在这里啊，我们状态栏的高度再加上一个导航栏的一个高度，导航栏高度是多少呢？是我们的 navbar， 然后再加上一个 px。其实这才是占位符的一个高度。保存一下，我们再回到我们的模拟器看一下。这样看起来我们的内容啊就是对的。然后再回到我们的 tab， 可以看到现在是一个可以滚动了，但是我们的内容呢还是不太跟效果图一样。我们需要给它加一些编剧，让它看起来啊更一致一点。然后怎么做呢？我们给它加一个 padding 啊， padding 我们上下是0啊，左右给它一个 10px。然后呢啊，我们希望它的一个字体颜色默认给它一个仅333。然后呢啊，我们再给它一个 14px 的一个字体大小。保存一下，来看一下我们的效果。这样我们的内容啊就可以正常的滚动，而且看起来还是比较舒服的。那么现在呢，把数据我们给它稍微处理一下。这里的循环呢啊，我们给它一个 list。list 呢啊，我们在这里去声明一下。name 呢啊，我们第一个是 UniApp， 然后我们复制几个下来。然后这里呢啊有一个 VUE， 然后 React， 然后呢啊我们给一个 Java 前端，然后我们再给它一个后端，然后我们这里循环呢啊就不是这个内容了啊，我们就把它删掉。然后为了显得真实一点，我们就是 item.name。再给我们的循环呢啊给它加指定的一个 K， 我们写个 index 就可以。这样回到我们的模拟器，我们来看一下，这样我们就可以看到效果。但是我们的数据有些少，我们去多给它复制几个出来，让它多一点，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滚动的效果。这样呢啊我们的内容就可以正常的去滚动了。然后我们再来看啊，效果后面是有一个图标的啊，图标点击图标可以去编辑我们的一个标签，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图标去实现一下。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在 ScrollWheel 后边，因为图标是不能滚动的嘛，所以我们不能在 ScrollWheel 里面去写，我们需要在它的后面去实现我们的一个图标。图标呢啊，之前上节课我们引过一个 UniIcons 啊，我们把它写一下 ，type 叫什么呢？JAR 我们的一个设置，然后我们给它一个大小，我们给它一个26，然后呢我们给它一个 color 呢我们就仅666就可以。然后我们去设置一下它的样式 table-icons 是在我们的 table 下面，那我们的样式啊怎么去写？首先呢啊，我们肯定是希望它的图标呢在里面是水平方向啊有一个 center， 然后垂直方向呢啊也是一个 center， 我们水平垂直方向呢啊都是居中的。然后我们给它一个 45px 的一个宽度，我们来看一下，会发现我们的滚动呢啊跟下面的一个图标换行了，所以说我们要让它在一行去显示，就在我们的table 上面我们加个一个 flex 就可以，我们保存一下。然后我们会发现啊出现问题了，我们的图标不见了啊，图标去哪里了呢？看一下啊，我们图标已经被顶到后面了，那怎么办呢啊？我们这里需要去对它进行一些单独的处理。首先呢滚动条我们需要去给它设置一个样式，怎么设置呢？我们在这里去给它把下面的内容呢放到我们的 table scroll 里面，格式化一下代码，然后去给它加样式啊。首先先让我们的滚动条呢给它一个 flex 是1， flex 1什么意思呢？就是让我们的 table 呢是撑满整个元素的，然后给它加个溢出啊，溢出隐藏 overflow hidden，
然后我们让它在里面去显示。现在呢啊，我们去给它加一个 border， 看一下它的位置啊有没有正确。可以看到现在啊，我们的内容就已经基本上就是 OK 的。红色的边框我们先给它去掉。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左侧呢啊有一个小竖线，所以说我们去实现一下竖线。竖线呢啊我们就直接在 icons 里面我们去给它实现一个伪类就可以。我们是 after。然后在我们的图标里给它一个 relative。然后呢啊我们的伪类 content 千万不要忘掉，我们给它一个空，然后给它一个 position 是 absolute。top 呢啊我们给它一个 12px 啊 bottom 我们也给它一个 12px。然后让它的 left 是 0, 我们给它一个 1px 的一个宽度。这样就可以去实现竖线的一个展示，然后我们给它一个 background color。啊，是一个 DDD 的颜色啊，我们保存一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最终效果。这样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啊，这里有一条竖线，然后竖线呢正好是在滚动的一个左侧。这就是我们 Table 选项卡的一个实现。